我们每个人呀都打嗝，一般来讲呢，打1-2次无所谓。如果打嗝半天也不好，那也挺恼人的。那怎么办呢？今天教大家几个穴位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内关穴。内关穴我们以前讲过了，就在这个腕横纹的中间，用自己的3个指来量，在这个3个指的尽头中间，这一点就是内关穴。一边放松身体，一边按这个内关穴，2个手呢换着摁。每侧呢摁个3-5分钟。另外呀，我们还有一个穴位叫浮突穴。浮突穴啊，就是这个我们叫大脖筋，这个胸锁乳突肌，在这个胸锁乳突肌的正中央。如果你不知道中间在哪儿，那就跟我们的喉结相平行，这个地方就是这一点就叫浮突穴。这个穴位呢也有刺激膈肌的作用，会帮助我们抑制打嗝。内关穴和浮突穴一起用比较好。另外呢，还有一个穴位叫攒竹穴，攒竹穴就在眉的内梢。这几个穴位呀，我们都可以轮番使用。但是要注意的是，浮突穴位因为它离颈动脉比较近，如果你有高血压呀或者颈结节呀，那就尽量不用这个穴位。那我们就用内关穴和攒竹穴就好了。但是呢，如果顽固性的打嗝，如果你经过了按摩以后啊，按摩几次啊还是不好，那你就要看医生了，看看有没有什么器质性病变呐，及时发现，及时治疗。那么小伙伴们赶紧收藏起来吧。如果您现在有打嗝，就赶紧试试吧。好，谢谢您的收看，喜欢的别忘了订阅、点赞、转发哟。我们下次再见。